各位朋友，这是在11月8号我个人所做的一本书，就在11月8号出版。那么苑里滨海艺文中心是透过我跟出水社区在这个地方活化之后呢，那我们在3楼有设计2档的影像展，分别在2008年、2009年做2次的展出。那当初在构想这个影像展的第1档的时候，后来我就想到说，以后一定要出书嘛。其实我的影像是透过照相机去描写出水这个地带的一个风情，包括这个风情，那包括时光，包括我们的地缘，包括我们的人文，包括我们的历史，包括我们附近的生态，还有艺术空间等等这些描绘。那么这个地带其实很宁静，那么也很特殊，因为它就在海边它这里有个艺术空间在这里。那我因为在这个地方工作，其实是有一些感动的，就是因为它宁静到很美。那我就用我的除了平常应该是说平常除了在作画之外然后我就想说，我平常可以用照相机去拍一拍，然后利用照相机里头来传的这个影像来传达我要讲的东西，也就是说，在利用文字我的文字去叙述我摄影里头要传达的内涵。那么这本书叫做《演像出水展》，演，但是演绎的意思，好像是表演，但是又好像在演绎；像，但是影像。出水仔出水这是出水这个古早地名，叫做出水但是较早都出水那么影像打开影像展这个专辑打开之后呢，其实我们有一个比较素白的这个页面分别就是说来介绍这本书要陈述的一个大体上的精神。那么后面呢，我们有一个目录页，但我们这旁边都有一些象征性的影像，就放在这里。那么再来就，因为难免我们要写一些序，那这个序有县长的序，有文化局长的序，镇长的序，还有我们社区理事长、总干事，还有我写的简单的序文但一打开就是到《岁月之歌》这个就是这一本书的第一个标题。第一个标题，那这里头事实上是有8个标题，包含岁月、时光的流转环境生态、艺文空间，还有人文风情、人情味还有文化面的这样的一个陈述。那么各位如果说欣赏这本书，除了你可以翻翻里头的这个图片之外呢当然最重要的是你要读里头的文字。我有时候觉得摄影这个东西是可以随机随缘去拍，但是你看到这篇影像之后，你要写什么字，你要去表达些什么，这个就是另外一道比较艰深的工作了。不过我觉得什么事情你只要出自于真情、真心去把它完成，这一切都会变得很美好。我刚刚讲说真情真心，就是用你的真性情，你也不用太矫作。你要写这个文字的时候，其实我还是用很平常的心去写，但事实上是传达的是我很关切的，用我的潜意识去表达的一些问题。那么我希望这本书能够跟大家做一个很美好的分享。那么这个书出的不多，不过各位如果说有兴趣对于书的内容，但是不可能说每一个人我们都有办法拿到这本书。那你如果说对这本书的内容有兴趣的话，不妨可以进入到奇摩部落格我的部落格就是康以任部落格，你打康以任进去之后，然后可以搜寻到这些资料。好，谢谢各位。